第616集，是谁在弹琴？天空里的野火渐渐燃灭，附近的怪物都冲了过来，然后被切碎，最终死在了火焰里。这片宿舍区终于重新迎来了宁静。篮球场上依然冷清无人，那面墙上除了悬浮滑板的痕迹，还多了一些焦黑的尸骸痕迹。720栋楼后方，院墙上花坛边缘的桦树间，以及天空里还残留着一些火苗，那些火苗仿佛是凭空生出一般，只有仔细去望，才能看到它们原来是依附在一些极细的线上，那些线条是由某种金属组成，因为非常细，肉眼根本无法看见，就这样秘密地织在720栋楼四周的天地间，形成了一个无形的笼子。先前的那些暗物之海怪物向这边涌来，纷纷被切成碎块，便是这些金属丝的原因。凭借着那些残余的火苗，可以隐隐看到金属丝的痕迹，顺其而行，一直能延伸到那个开着窗户的房间。晨光降临之前，雪姬让景九开始弹琴，但只准用右手，他的左手一直搁在窗台上。当那只小花猫叫了一声喵后，雪姬的小圆手落在了景九的肩头，他的左手中指指甲变得长了起来，锋利了起来，然后继续向前延伸，在瞬间里变成极细的金属丝，消失在空气里，织成了这样一个无形的笼子，笼罩了720栋楼。到现在为止，景九都不知道自己身体是怎么回事，只是昨天开启那扇金属门的时候，发现自己有这种奇特的能力，就像是那个电影里面的液态金属机器人。是的，现在的他因为成天剑的原因，无论意识还是道心都处于最低限度运行的状态，不要说使用万物一剑，就连最基础的青山剑道都无法使用，就是一个笨拙的少年，但他依然强大而可怕。很多很多年前，在那个故事最开始的时候，在那个小山村的池塘边，他曾经对柳十岁说过这样一句话，我最擅长做的事情就是切断。因为他是剑道历史上的最强者，更因为他本身就是一把剑。那些火苗在天空与院墙上勾勒出那把剑的轮廓，是无数极细的笔直的线条。残火渐熄，那些线条再次隐于天地里，无法被看见。忽然厨房角落里响起了一声凄厉的猫叫，小花猫感觉到有什么可怕的危险的麻烦过来，向同伴们发出示警。来的应该是血母，不像暗能量那般无形无质，却近乎无形，而且有着更加强大的杀伤力，浸染力。笼罩720栋楼的剑网再密，也不可能密到孔隙无法让微生物穿过。景九没能感知到那些血母的到来，却看到了它的存在。也许雪姬落在他身上的小手，不止让他的身体变回了那把剑，还给他带去了一些别的能力。他的眼睛变得非常明亮，小男孩更加精神。就在他跃跃欲试，想要再点燃一把火，将那些血母烧死的时候，感觉到肩上的小元首再次传来了明确的意思：太无聊了，继续弹琴吧。景九没有想太多，右手的手指便在琴键上按了下去，发出清脆动人的声音，还是如泉水一般叮咚。在这首他随意而作的钢琴曲里，隐隐响起蚊子在夏夜欢快飞舞时发出的嗡鸣声。不知道有多少只蚊子出现在残雪满地、清风微寒的楼区里。楼区四周响起很多轻微的琵琶声，就像是旧式灭蚊器发出的声音。死的不是蚊子，那些来自镇魔域的看不见的蚊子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轻而易举把那些看不见的血母尽数捕食干净。啪嗒一声轻响，已经消失了很长时间的寒蝉飞回了窗台上，如栩栩如生的玉雕，静静地看着外面。他的腹筒里照映着天地与远方的九个黑色太阳，没有任何惧意，只有漠然与骄傲，如君王一般。烈阳号战舰看似缓慢地航行在黑暗的宇宙里，实际上速度已经非常快。可惜前方还有一条扭绿空洞需要穿过，还有接近七天的航程，何其漫漫。
那颗叫做望月的星球还能够撑七天吗？没有人对那颗生产力落后、组织无力的居住星球抱有任何希望。然而那颗星球上的人们却给了他们一个惊喜。那条空间裂缝发生了暴涨，确认是二条裂缝，已经有怪物出现，竟然速度却比想象中慢很多。这是军方电脑系统的第一份正式报告，包括江之星在内很多参谋军官都百思不得其解。曾举知道肯定是欢喜僧冒着生命危险在镇压那条空间裂缝，就像他当年在黄月二号行星里做的那样。第二份报告更加喜人，因为封禁期的缘故，星球上的大型飞行器都被管控，没有一艘起飞，但960万居民已经全部撤入地底基地，只遗留了300名公民在外。为什么有这么些人遗留在外面？中央电脑的安排不会出错，估计这些人里大部分都是以前的海盗，伪造的简易手环无法通过基地的三重审核，所以这些蠢货宁可在外面冒险。真以为那些怪物会比我们更好说话？那道空间裂缝暂时被镇压住了，欢喜僧控制住了局面，怪物没有泛滥成灾。听到这几个消息，曾举稍微放松了些，望向窗外的黑暗宇宙，推算出这次救援成功的可能性已经超过了10%。他联系上刚刚抵达蝎尾星云的陈崖，表明了自己的想法。陈崖同意他的判断，毫不犹豫命令最近的数十艘战舰紧急出发，向望月星球赶去。但没有过多长时间，望月星球上的局面便发生了极大的变化，那道空间裂缝发生了二次暴涨，卫星监控到了那些母巢被杀死时的能量波动，也看到了星球表面生命被快速浸染的画面。如果局面无法控制，整颗望月星球的生命都会在短时间里变成怪物。七天后烈阳号战舰抵达望月星球，又能做些什么呢？既然无法使用超限多项核弹的饱和轰炸，难道真的要出动地面部队？与遍布星球的黑暗狂潮相比，烈阳号战舰里的几千名官兵只怕连浪花都激不起。按照军方条例，这种情况下只有撤退一种选择，然后直接封闭前方的那条扭绿空洞，到时候藏在基地的900多万名人类只能在暗物之海的海底苟延残喘，然后等着10年之后因为资源耗竭而死去，那会是怎样绝望的10年？沉默的数个小时之后，烈阳号战舰里忽然响起尖锐的警报声，还有官兵们震惊的呼喊声，甚至是咒骂声。那道空间裂缝再次出现暴涨，阴云密布，大气层外面紊乱，狂风呼啸，九个仿佛黑洞般的能够吸释能量的巨型母巢缓缓地出现在星球表面，然后飘向大气层上空，无数的光热与能量被那些巨大母巢吸收。无法看到更加精准的画面，却能判断出对方的强大。这是怎么回事？这些母巢怎么这么大？完了，望月星完了，都完了。曾局的脸色非常难看，真正的圣人遇大劫而心不乱，但这时候他也都已经绝望。烈阳号战舰上的普通官兵不知道那些巨大的母巢是什么，意味着什么，他却很清楚。人类文明重生以来，从来没有观察到两个楚岸者同时出现的画面，今天则是9个楚岸者。如果是在宇宙里，一艘中型舰队加上数名飞升者的配合，有可能杀死一只楚岸者。当两只楚岸者一起出行，人类则需要拿出远超2倍的力量来应对，绝不是简单的数倍增加。那些来自暗物之海深处，仿佛真实的、凝固的黑暗气息，一旦聚集起来，已经超越人类能够理解范畴。通过这段时间的观察分析，中央电脑得出一种猜想，楚岸者同时出现的时候，极有可能形成某种类似引力场的黑域，从理论上来说，需要极高指数的能量洪流才能冲开。
集合三大舰队以及所有飞升者，原生强者的力量也许有可能战胜那九个黑太阳。问题是，十几万艘战舰根本无法同时出现在一个星系里。曾举静静地看着光幕上的画面，忽然叹了口气。剑仙恩生躺在医疗舱里，缓缓收回那只机械手，骂了一句脏话。陈牙沉默了会儿，命令那几十艘战舰放弃救援计划，立即返回蝎尾星云。温泉边的御医少女看着乳般的水雾，眨了眨眼睛，眨碎了眼瞳里那些宇宙远处的画面。绿色的数据如瀑布般落下，她开始计算封掉那条纽绿通道的数据，准备把那颗星球从此隔离在星河联盟之外。海边的老人把钓鱼竿插进身边的泥地，示意卓如穗开始背书，没有再往光幕上的那颗星球上望一眼。所有人都不认为那颗星球还能再存活下来。望月星球在宇宙里静静地悬浮着，缓慢地转动着，恒星的光线照亮了雾山市所在的经度。九只楚岸者破开云层，来到大气层高处，在高轨卫星传回来的画面里，就像是九个黑点连成了一条直线。空间裂缝里涌出了无数暗物之海的怪物，就像是游戏里的刷笔，不停地向外涂抹着黑色，速度极快。看着这幕画面，所有官兵都说不出话来。烈阳号战舰死寂般的仿佛坟墓，就算他们不知道那些巨大的散发着黑暗气息的巨型母巢是什么，也能想象着接下来会发生什么。那颗星球上的生命都将死去，如果那九只巨型母巢离开那边来到别的星系，又会有多少人类死去？人类文明能够承受得住这样的打击吗？那是怎么回事？一道声音忽然打破了战舰内部的死寂，无数道视线随着那名参谋军官手指的方向落在光幕画面上的某处。那是雾山市的北郊，有两个废弃的农场，还有一片原工厂的宿舍楼区。如黑潮般的怪物们就像淹没别的地方一样淹没了这片楼区，却在左下角最偏僻的那栋楼前改变了方向，绕道而行。在漫山遍野的怪物狂潮里，那栋普通的居民楼就像是坚不可摧的礁石，怎样也不会被淹没，更不会被粉碎。战舰的电脑指挥系统与联盟中央电脑是最高级别连接，很快光幕上便显示出那栋楼的标号。那就像是那栋楼的普通一样，那个标号也很普通， 720。 九个除案者在雾山市北70公里外，如果这栋楼里有一个成业境强者，倒确实不用怕这些普通的怪物。问题是望月星球只是一个非常偏远落后的星球，欢喜僧是恰逢其会，又怎么会还有一个成业境强者？当曾局想着这些事情的时候，又有忽然的变化发生。那些绕道而行的怪物潮水不知为何忽然疯狂地向着那栋楼里涌去，然后就这样消失在画面上，替而代之的是一个冉冉升起的巨大火球。那栋楼里的人不是一个成业境强者，而是更强大的存在。曾举微微挑眉，命令一颗卫星与雾山市上空残存不多的无人观察机集中开始观察那栋楼。那栋楼的平静没有持续太长时间，暗物之海的怪物再次集结冲了过去，然后火球再起。如此的事件重复了四次，至少有几万只怪物死在了那栋楼四周。这个时候，烈阳号战舰终于收到了一段近距离的观测画面。强大的舰载电脑系统把那颗卫星与无人机捕捉到的所有信息做了预处理，又用算法做了重现。渐渐清楚的画面里，隐约可以看到很多笔直的线条，线条上燃着火苗，就像是无数个小旗。居民楼四周的粉末已经堆了起来，看着就像是灰黑色的雪。想着那些都是暗物之海怪物的尸骸变成，一种诡异的死亡气息油然而生。但就在这样的环境里，却隐隐传来一首曲子，是钢琴曲。江之星也不知道自己为何这时候会说出这样的话，
是禁药。曾举默然想着，谁听过这首曲子？烈阳号战舰指挥厅里的官兵们对视无语，确认谁都没有听到过这首平缓之极，甚至显得有些懒散的钢琴曲。战舰远方的生活区里，那名穿着灰格子衬衫的研究员端着一杯茉莉花茶，看着光幕上那些燃烧的线条，眼底深处出现一抹激动的神情，早就忘了喝茶，下一刻他的眼里激动变成了惘然，心想，是谁在弹琴？